Hello， 欢迎来到大雄的品味宅生活的频道，我是大雄。大雄呢是一个广播节目主持人，同时呢我也是外场活动的主持人。我自己也举办了针对于动漫兴趣同好所举办的联谊活动 KumaCon。最近我也开始经营了有关于鲜奶品饮的粉丝专页鲜乳手札。在大雄的频道当中，你可以看到我做的一系列的品味宅生活的系列影片，另外呢也会有一个直播的一个节目叫做酷马 FM， 我在直播节目上面会玩各式各样的游戏。那同时呢，我也会用这个频道来记录一下我的一个生活，作为一个 vlog 的一个纪实。从小我们看动画，我们看漫画，这些都是我们的兴趣，而小时候呢，这些只是兴趣，随着年纪的一个增长，这些兴趣呢变成了我们的一个喜好。我们在选择任何事物的时候呢，我们都会受到了我们所热爱的这些动漫画作品的影响而做出一些选择。随着年纪的再增长，人生的阅历再丰富，喜好就变成了一种品味。这种品味是独一无二，只属于你所有。当然在这个世界上也会拥有跟你有共同品味的人，而这些品味就会影响到你的生活。所以大雄开设这个频道，我讲的所有内容都是我认为这些内容其实都已经深深深入到了我们的生活当中，追根究底起来其实都可以跟我们的动漫画、游戏等等的各种次文化去做一些结合。希望你喜欢我的频道，如果说你喜欢的话，也希望大家可以订阅并打开小铃铛哦。